挪户口啊？不知道我这个卡能不能用呢？在香港买的卡，看一下。看到没有？这个滴滴真是多啊！这个深圳，这一路一路都是。香港米拉大酒店。导航没告诉我呢。哎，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开往罗湖的是往哪里？罗湖那边进去7号线。7号啊？7号。那边往罗湖的是往哪里走？知不知道？往罗湖，罗湖地铁站往哪里走？哦，这边，这下面啊。往那边下就对了。中铁，你看这。往这边去了吧？妈的，你这个乡的水，这个是有冰。路口上也不标的多清楚，是吧？看往罗湖。往这边走，往罗湖工会的中心。罗湖落马车，两个地方。真的，没错啊，1个小时。好，最后一场车了。那么多人。还有最后一班的。
深圳区的。多少钱看？看一下多少钱？少不了嘛。这个少吗？这个少不了，操你妈了！对着对着扫，哇塞，47元的人民币啊，是往香港去的，这边才是往深圳。47人民币50公里吧，大概就是直线的话应该不用。十点过了，最后一班地铁好像是11点，应该那个关口也关了吧。这边出，那边那里是香港的，这个打了签证的那种都要往这里出，看一下能不能出。这边罗湖汽车站下雨了，我在哪里打过车回东莞了，到这里住一个晚上也是要100多，打个车100多回东莞好一点了，因为明天要回。全都是这样，这边是罗湖汽车站，广州、深圳、深圳广济、深圳成济线现在也停了。这边是火车站啊，幸好没有下暴雨，下暴雨那就很麻烦了。在哪里订个位才找一辆车才？香港消费不起，哎呀，一个晚上都待不了，太消费太高了，根本不是我们这个穷屌丝去的。太高了。你进这人民币，你去香港，真的是不敢消费，除非是。
除非你是最美金跟港币的，那就没得说了。哎，车站下暴雨，我选都选到今天，我本来礼拜六的车票，选都选到今天，我以为没，那时候改签的时候没雨，还多花了几百块钱呢。我说到香港转一下，谁知道下雨，下雨的话就没法转了，不如早点回东莞，到那边你租房又租不起。东莞里拉大酒店，全都是，哇，一路都是的士啊，这一路真的是长，太长了，你看那边去了，都到那里排队，太卷了，太卷了，这边的车。